各位天风电视台福尔摩沙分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今天的主持人徐雅琪。那其实呢，我们今天呢想要跟大家聊的是香港中国的一个很大的关系。我相信大家如果有在看新闻媒体的报道，都知道我们前阵子其实香港呢有选出一个特首，但这个特首呢当然很特别的地方，也值得台湾去参考的地方，就是说这个特首他是民意不是最高的，但他后来他却选择了他的当选，也就是台湾经常说的民调。他的民调是应该是可以说是低迷，甚至呢我们是直接输他们的一个叫曾俊华先生。那再来还有当初在20年前1997年的时候，香港回归于中国之后，这短短20年间中国到底骗了香港什么？那香港人为什么在近这10年的时候会有这么大的反弹声音？那还有香港现在对于中国的政治的干预然后有什么样的想法？那我们今天呢很开心呢可以邀请到在香港评论，就是各大媒体评论的资深评论员林宝华先生。宝华哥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好。那宝华哥，就是其实我们今天想要主要是跟你聊说，因为刚刚私底下的时候有跟你聊，就是其实你在香港也待很久的时间。那毕竟你在待香港的时候已经回归了吗？还没有，我是1976年到1997年住在香港，然后1997年6月28号所谓回归以前两天我就走了。那我只能说你很幸运。那当然那我相信你一定可以跟观众朋友分享很多，就是当初还没有回归跟现在应该还有去过香港吗？有，我后来不但去过香港，而且我一直关心香港的问题，因为香港对我有恩呢，因为我这离开中国以后，香港给我21年的自由环境，让我自由发挥，可以写文章，所以我一直这点上很感谢香港。所以离开香港以后，我也一直在关心香港，我不希望香港沉沦下去。那所以我相信的就是宝华哥讲这个会是最精准的，就是你可以稍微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那回归之前的香港跟现在的。关于政治的这个领域是差异最大的，你有什么想法？是差异最大的，我想我到香港以后，我最感谢香港的是香港有个自由的环境，特别是言论自由。还有一个是香港这个法治，它那个司法是相当独立的。这点因为我在中国是个完全个人治的社会，所以对我来讲等于一个很鲜明的对比，所以这点上。我认为这是香港最突出的两个优点，但是现在特别是去年跟今年，这个香港的变化太大了，等于是过去我认为我曾经享受过的自由环境跟法治的环境，现在已经相当沉沦了。中国当初呢，他们呢在跟香港就是回归的时候，那时候是跟英国签订了条约，那当然后来是属于中国的，这已经是事实的定论了。那其实那时候他们有喊出一国两制的这个口号，但是到2012年的时候，他们中国政府才说，香港应该要就是多听北京政府的话。那当然我们后来也发生了很多事情，例如就是说真普选啊或是战中啊这些等等的事情，包括这一次其实离我们现在最接近的就是我们的特首选举。那你怎么看待这次的特首选举？就是我刚刚其实开场的时候有提到，就是民调它不是最高的，但后来它的得票却是出乎意料的，每一个人就是想说怎么可能会是他当选的这种想法。我之所以离开香港，就是因为我的一国两制不相信，所以在1997年以前两天我就走掉了。所以整个谈判过程我都在香港，我也一直发表一些不认同中国也不信任中国的一些评论。但是可惜我这些评论是很多香港人不相信，有些年轻人认为是我的观点太偏激，因为中国那时候像似乎是已经好像什么改革开放了，所以骗了很多人。另外就是有些即使是所谓民主派，像我们现在讲的泛民，那是最大的是民主党嘛。他们也主张什么民主回归，但是我认为共产党根本
毫无民主的意识，特别是六四以后，你根本怎么看得出算民主？嗯，所以因为这样子的话，我才离开。所以现在呢，香港堕落到现在这个程度，我当然也是我事先预计到的了。但是它怎么堕落法，这个还是有个过程了。嗯，啊，特别这次特首选举，其实不光特首选举，就是整个是两阵营时代开始，香港就开始。就是变化就特别大，如果作为很多人很多年轻人不了解，当时为什么我对香港不相信？其实香港英国跟中国政府签协议的时候是1982年开始谈判的，到84年签协议。那么在82年的时候，中国就放出很多消息啊，说这个中国收回香港啊，香港没有什么变化，50年不变嘛。嗯，他开始这样子讲啊，叫换一面国旗就可以了啊，叫把英国国旗换成五星旗就可以了。后来不行，后来又补充一下，哎，总督也要换人，就是换这个特首啊。再后来又讲，哎，当时我总督换人讲到什么程度呢？邓小平亲自讲的哦，他说只要是爱国的，他说奴隶主也可以做特首，封建主也可以做特首。另外他说黑道也是爱国的哦，他就讲这种话全部都讲出来。我当时就知道共产党在还没有达到目的的时候，他什么鬼话都可以讲出来骗你，等到目的达到了，他就完全不认账。所以后来到1984年发生过一件事情，就是邓小平接见香港的人民代表跟政协委员的时候，突然之间就发飙了，嗯，啊，大骂当时人大副委员长那个黄华跟耿飚，意思说啊，香港要我们一道驻军啊，解放军来了才能够体现主权。但是在以前他就不讲哦，以前是换一个国旗，再换一个港独，连奴隶制都可以。那怎么突然之间那时候还讲不驻军呢？嗯，突然之间又变成驻军了。我想还在谈判过程当中，你已经一步一步在不认账了。那这个协议我签订了以后，你还能够认账吗？啊，所以这是从我长期对共产党的认识，他的急功近利。嗯。他是就是向来就想骗人的，等到你上当了以后，他就可以完全不认账。我相信就是对于中国在国际上，我们先不讲说他的到底，大概对于他的傲慢啊，然后霸道，应该是世界有名的。光一个排队就是世界有名。但是其实刚刚宝华哥有提到，就是很多选举，那其实你刚刚有讲到很多不一样派，那其实人都是会变的。他们这次选出来的特首，我也看了一些报道，就是说其实他原本也是所谓的民主派，那他其实也是曾经说哦，我是支持香港的，那我是爱香港，但是为什么中国可以用这么多的方法而可以让这些人一夕之间的改变？而我们之前的选举，我相信宝华哥也很清楚，你如果没有写那个放弃香港独立的那个签署书，你是不能出来参选的。那在这个过程中，你怎么看待中国使用这些方法去控制香港？这个香港特首到现在为止，除了林郑月娥当选以外，大概选过三个特首，而且选择过程也反映了香港这个变化。嗯，第一任那个是董建华，那是商人治港。他是一个商人，他爸爸是开轮船公司的，结果做了一届，第二届大概做了一半嘛，做刚刚做不久就碰到那个他推行23条，因为国安立法，那时候对香港人民就很多权力上的制约，那个人权的践踏，所以当时引发香港大概几乎有100万人出来游行，所以这样的话，中共一看这个民意，他这个反弹势力这样大，所以后来不得不就是。到2003到2004，董建华就出来讲说他脚痛，不能担任特首了，所以辞职。我有看到这个报道，我想说，哎，怎么会有这么可爱的理由？我只能这样讲。是2004年就换了水弹油，中共决定就换了公务员，因为公务员就是那个郑运权上去。嗯，那这个公务员一般香港人比较容易接受，因为这个英国人培养的就比较有一点知道这个行政中立啊。另外对过去的香港的核心价值什么，比如新闻自由啊、法治，他们都比较有意识的，所以当时民调就高过董建华很多，大家都蛮接受他的，所以当时这个反而左派不接受啊，那个左派共产党在外围组织说，哎，这个他是港英余孽啊，就是过去英国人培养出来港英余孽，怎么可以？
但中国当时强势压，就是哎呀，就是让他来做。让他来做以后，但香港人民、香港市民也比较欢迎他。但是这个时候，中国内部已经在出现变化了，就有人，但是新华中联办里面就有一些官员已经开始写文章了，在北京的那个中央党校的一些理论刊物就写文章了，好像说香港如果继续给这个香港人，就是港人治港，这也是中共打印的，如果给香这个，如果光是给香港人来治理的话，好像香港几乎没有真正的回归，因为这个人心一直在外面，所以他才出来叫港人治港，这是香港人来治理香港人，是第一管制队伍。他说我们中国北京这个政府还应该有第二支管制队伍，这第二支管制队伍就是中联办跟那个港澳办，这意思说只有这样子才能够叫香港的民心才能回归，所以在这里面就意思表面上是好像让步啊、让公务员来担任特首，但是实际上他已经在筹备怎么样子来加强这个中联办跟港澳办对香港事务的干预，所以呢到郑运权下来以后，换梁振英的时候，就是从公务员治港就直接换成梁振英，表面是香港人，但他是一个中共地下党员，就是非常缺实的可靠的消息，是许家屯就原来香港新华社就中联办的前身，这个亲自告诉我的一个朋友的，梁振英是中共的地下党员，所以这样子就变成党人治港，变成上人治港，公务员治港，到最后到第三个党人治港，就是直接由共产党来出面，表面上他是一个香港人的名义，但实际上他完全听命于共产党的这个指令的。所以呢梁振英开始治港以后，这个情况就有个很大的变化嘛，他就是强迫推行一些东西，像以前那个比如说政治改革，政改要怎么样子的，香港人的名义那个政府不得不说表示接受，即使拒绝的话他也是婉言拒绝或者怎么样子把事情拖慢了，比如说23条就你既然香港人家反对我就往后拖，拖了以后再说慢慢来，但是到梁振英上台以后他的做法就完全转变了，他就是跟你民意怎么样子我就跟你党意我自己来做。应该是说我们换了梁应该说香港换了梁振英之后，那其实最明显是中国真正的干预了整体的香港政治。那当然到了现在的话，他们又有新的特首出现，那我相信这次新的特首不管是在应该说在人民之间其实有很大很大的反弹声，那其实这也我们也可以再次的去思考说，虽然呢香港呢跟台湾是完全不一样的地方，那包括台湾有自己的军队，香港没有等等，但是我们只能说香港是一个我们可以去看说中国会用多么无耻然后多么一些不择手段的方法是为了达到他的目的，而台湾可以接受这样吗？那这也是我们今天跟宝华哥呢主要想要聊的。那最后呢，宝华哥有没有什么想要跟观众朋友在分享，就是香港跟中国之间还有什么是值得我们再去注意的？香港这个我们知道台湾是民主国家，所以就民意最高的才能够当选为总统，但是香港不是，你民意越高他就越不给你当特首，所以呢这个从民调来讲林郑月娥是郑俊华的一半，但是投出来的票郑俊华是林郑月娥的一半，因为那个香港那个特首的选举委员会有四个界别，这四个界别基本上都是北京控制人，主要以工商界 跟一些北京政治人物为主，所以呢人民真正喜欢的人或者是人民觉得是个次要敌人，我们应该拉拢次要敌人来打击主要敌人，这样子的民意在香港都难以实现，就北京他认为他要100%要哪一个人就是哪一个人，所以跟台湾这种以民意为主以民意为依归是完全相反的道路，所以这个大家也可以知道为什么台湾跟香港的根本区别就在这里，其实也是台湾跟中国最根本的区别，一个是民主一个是专制。好，那我们今天呢很开心呢可以邀请到宝华哥来跟我们分享，然后这么精辟的解说香港目前的现况以及香港遇到
曾经过去已经遇到了什么的状况。那当然呢，台湾跟中国跟香港呢，甚至是跟其他的国家都有很多很多的问题都可以再去了解。那我也希望宝华哥可以在下次再来上我们节目，再跟我们讲一些不一样的关系。谢谢宝华哥，谢谢。